最近有网友寒江孤影问我，车子老有异响怎么办？来，上道具。保养完剩下的机油千万不要扔，因为机油可以润滑解膜、防锈防死。一、开关车门时费劲，滋滋异响，这是因为车门限位器缺少润滑导致，在限位器上加点机油就能解决。二、开车过减速带，轮胎会有滋滋异响，在下支臂球头里注射机油润滑一下，异响就会消失。三、座椅前后移动时会有滋滋异响，只要在座椅滑道上注射机油就可以啦。四、发动机盖开合时特别费事施力，只要在机盖锁扣上添加机油就能解决。经理，我这身上也咔咔作响，怎么办？这简单啊，看中一顿就好啦。